太商四寇指的是孙光、吴敦、尹礼、昌豨。这一说法其实是来自于小说《三国演义》小说第18回，吕布与曹操为敌时，吕布命令陈宫、张霸联合孙光、吴敦、尹礼、昌豨四将攻取兖州诸郡。第19回，曹操东征时，四将率领3万兵马与曹军在萧关前大战，但被许褚杀退。小说第20回，吕布败亡后，曹操招安了张霸，然后张霸又主动招安了孙光、吴敦、尹礼来投降，唯独昌豨不肯归顺。但在正史的记载中，四人的关系与小说所描述的略有不同。史书中，昌豨没有和孙、吴、尹3人一起对敌作战的记录，昌豨的事迹始终都是单独被记载，而孙、吴、尹3人则通常和张霸一起被提及。他们3人和张霸有着非常密切的关系，在史书《三国志·武帝纪》中，唯一一次将这4个人的名字并列提到。《三国演义》就是根据这一记载，杜撰出了太商四寇共同对抗曹操的故事。武帝纪记载，太商郡的张霸、孙光、吴敦、尹礼、昌豨等人都各自招募组建自己的武装部队。当公元196年，吕布攻破刘备的时候，以张霸为代表的这些地方武装势力都纷纷跟随了吕布。在张霸传中，对孙光、吴敦、尹礼的情况有了更详细的记述。张霸传裴松之注魏略记载，张霸别名卢寇，孙光别名殷子，吴敦别名暗卢，尹礼则别名卢儿。所以尹礼在其他传记中，比如吴主传、全琮传也被记载为尹卢。从史料记载来看，显然张霸、孙光、吴敦、尹礼有着密切的关系，4个人是同属一方势力，彼此之间互相信任，也通常一起行动，步调一致。在初期，张霸跟随陶谦讨伐黄巾军有功，被拜为骑都尉。有了这个官方的头衔，于是在徐州招兵买马，与孙光、吴敦、尹礼一起招募士兵，并推举张霸为主帅，屯兵在开阳县。从此时开始，张霸、孙光、吴敦、尹礼成为了雄踞徐州的一方势力。公元196年，吕布袭取下邳城，驱赶走了刘备，于是徐州地区的各武装势力纷纷倒向吕布。公元198年，曹操发动下邳之战，讨伐吕布。作为吕布的盟友，张霸也曾率领兵马救援吕布，但最终吕布不敌曹操，战败身死。张霸也随即藏匿起来。曹操悬赏捉拿张霸，不久之后，张霸便被俘获。曹操十分欣赏他的才能，对他礼遇有加，于是张霸从此归顺曹操集团，为曹所用。同时，曹操命张霸招降了孙光、吴敦、尹礼以及孙光的兄长孙康。从这时开始，他们几人就一直效力于曹营。曹操也对他们委以重任，因其在清徐两州已经有了一定的根基，于是便将青州和徐州沿海的地区托付给他们管理，并将原本的南衙、东海、北海3郡划分出城阳、历城、参绿3郡，让他们几人分别镇守。任命张霸为南衙相，吴敦为历城太守，尹礼为东广太守，孙光为北海太守，孙康为城阳太守。对孙光后续的发展，在张霸传和裴松之注魏书中有单独的记载。在记载中可知，孙光字仲台，也是太商四寇中唯一对字有记载的人物。初期，孙光也是和张霸一起起兵讨伐黄巾军，讨伐有功，也被赋予了骑都尉的头衔。公元198年，曹操击败吕布后，命张霸招降了孙光、孙康兄弟，并且给予优厚的待遇。孙光与张霸一起征战四方，常常冲锋在前，为朝廷平定了青州、徐州的各路叛乱势力，功劳仅次于张霸，被封为吕都亭侯。他的兄长孙康也因功被封为了列侯。公元205年春，曹操经过南皮之战击败了袁谭，从而平定了冀州。孙光和张霸一起到南皮与曹操会面，为了表示对曹操的忠诚，孙光派自己的儿子和弟弟定居邺城，其实就是作为人质。曹操则任命他为偏将军，之后升迁为青州刺史。后来孙光随曹操出征卢须口，攻打孙权，被赋予了持节的权利。史料在这里没有明确说明是第几次卢须口之战，根据他通常都是与张霸一起行动的记载来看，
大概率是跟随张霸参与了217年的第2次濡须口之战。作战的过程中，孙光被刘氏击中左脚，但他不顾自己的伤情，依然奋勇作战。曹操慰劳他说：“将军被创深重，而猛气义愤，不当为国爱身乎？”孙光被晋升为镇威将军，但最终因伤势过重去世。尹礼同样也有后续的记载，他的记载出现在《吴祖传》和《权从传》中。公元222年9月至223年3月，曹丕发出3路大军讨伐东吴，尹礼也跟随张霸参与了东路军的洞口之战。冬天11月，江面刮起大风，吕放等东吴军队因此溺死了数千人。随即，长存的部队撤回后方。曹休见状，命令张霸率领500艘轻船和万人敢死队袭击洞口对岸的徐陵地区，烧毁敌军的工程器械，并造成东吴军队数千人伤亡。但是东吴将领权从、徐盛组织起反击，权从更是在反击的过程中斩杀了尹礼，至此尹礼便牺牲在了前线。而太山四寇中的吴敦在张霸传中记载了他成为历城太守之后，便没有了其他的后续记载。四寇中的昌西并不属于张霸的势力，而是单独的一股地方武装力量，也从来没有真正归顺于曹操集团，曾先后多次反叛曹操。公元184年，黄巾之乱爆发后，昌西也和其他贼寇首领一样，趁机在当地招募士兵，形成自己的势力。《后汉书》记载，在初平年间，公元190年至193年，因董卓祸乱曹纲，天下秩序大乱。徐州彭城王刘和被贼寇昌西袭击，被迫逃亡至兖州东郡的东阿县。事态平息之后，才得以返回本国。《三国志·吕虔传》中也有关于昌西的记载。当曹操还在兖州主政的时候，这里大概率指的是公元192年，曹操被推举为兖州牧。至公元194年第2次讨伐徐州陶谦，兖州出现大规模反叛这一事件期间，曹操任命吕虔为从事，并派他率领自家部队驻守葫芦县。但当时徐州东海郡襄奔校尉杜松管辖下的民众九母等人造反作乱，并且与昌西勾结。曹操于是派吕虔接替杜松的职务。吕虔到任后，设下计谋，先以礼招待九母及其党羽几十人，设宴赐酒，使其沉醉，然后安排精兵埋伏在侧，等待其喝醉后一举将他们全部击杀。然后吕虔又安抚九母的余党，从而平定了整个叛乱。公元196年，吕布西取下邳城后，徐州地区的各武装势力纷纷跟从吕布，昌西也大概率在此时倒向了吕布。公元198年，曹操击败吕布，先前跟随吕布的地方武装势力又通通归顺了曹操，昌西也一同暂时归附了曹操势力。公元199年，曹操派出刘备和朱灵等将领前去徐州，拦截准备北上投靠袁绍的袁术。但是袁术在半途就已经病逝，刘备带朱灵等人返回后，趁机杀了徐州刺史车胄，然后留下关羽镇守下邳，刘备自己则前往小沛驻军。随即徐州各郡县大多反叛曹操，响应刘备，昌西也一同举兵反叛，叛军的人数一度达到数万人。刘备立刻派出孙乾北上出使袁绍阵营，并与其达成联盟。曹操见到徐州的战况急转直下，迅速派出部将刘岱、王忠讨伐刘备，但是都被刘备击退。公元200年正月，曹操力排众议，认定袁绍会遇事犹豫不决、反应迟缓的个性，并在谋士郭嘉的支持下，亲自率兵向东讨伐刘备。不久便顺利击败刘备，并且生擒了刘备部将夏侯伯，俘虏了刘备的妻儿。随后在曹操的进攻之下，驻守下邳的关羽投降了曹操，而刘备则狼狈向北投奔了袁绍。随后曹操也击败了昌西，从容返回官渡前线，而袁绍果然始终没有一点动静。同年公元200年冬农历10月，曹操火烧乌巢，袁绍的军队溃败，退回黄河以北。随即曹操派出张辽平定鲁国诸县，之后再次派出张辽、夏侯渊开始围剿盘踞在东海郡的昌西。但是昌西非常顽强，曹军一连围攻了几个月都没能攻下，而军粮眼看即将消耗殆尽，众人打算撤军。但是张辽对夏侯渊说，这几天我每次巡视围城攻势，昌西总是注视着我，而且所发的弓箭也比之前少了，说明他内心正在犹豫，不愿意死战。
我想试着与他对话，也许能将其劝降。于是张辽派人告诉昌西，主公有命，叫我转达于你。昌西果然出城与张辽交谈。张辽劝说道：主公英明神武，以德服人，凡是能够早早归顺的，都会得到重赏。昌西于是答应投降。张辽便独自骑马上商公山，进入昌西的家中，拜见了他的妻儿。昌西大为高兴，于是随张辽去见了曹操。曹操接见后，命昌西继续回到原地，随后责备张辽说：此非大将法也。张辽谢罪说道：正是主公您的威信已扬名四海，我奉你的命令前往，昌西必不敢加害。公元206年，昌西再次反叛，曹操派出于禁前去征讨，但是久攻不下，于是又派出夏侯渊与于禁合力围剿，成功攻下昌西所属的10余个据点。在曹军猛烈的进攻下，加上于禁与昌西是故交，念在旧友的情分上，于是向于禁投降。其他将领主张将昌西押到曹操面前听候发落。虽然与其是故交，但于禁却说道：诸位难道不知主公平时的军令？但凡是为爱后降的敌人，一律不予赦免。我身为统兵的将帅，理应执行军令，这是对上级应尽的节操。即使昌西是我的旧友，我又怎能因私情而违抗军令？于是于禁亲自前往与昌西诀别，流泪而将其斩首。当时曹操正出兵淳于县，听说此事后感叹道：昌西投降于禁，而不是来面见我，这大概就是天意。曹操因此更加器重于禁，战罢也参与了这次围剿昌西的军事行动中。以上就是泰山4寇的全部历史记录，感谢大家支持与观看。